大家好，我是雅丽，今天来参加一个特别的活动，然后是一个学校的一个发布会，然后同时呢也是这一个整个大湖别墅群的一个介绍会，一会儿呢会带大家看很多的一个户型，我们会在很多视频里给大家一一的呈现。那么我们现在先去它的活动现场。这个学校是一个全英制的国际学校，是从英国直接引进过来的，目前已经是在紧锣密鼓的进行施工，明年九月份就会正式开学。大家如果买了我们这边的一个别墅，孩子能够得到7折的学费优惠的。关于这一所学校的详细资料，雅丽会在后面的视频国际学校这一个系列给大家做一个详细的介绍，让我们的家长更清楚详细的了解一下。这个小区呢，它就是含的比较全，它的联排，然后中端的一个别墅群，还有高端别墅群，都在这一整块土地上。目前呢，因为全部都在施工阶段，所以它的房价还比较温和。那如果等学校也建起来了，商业圈也全部都盖好的话，特别是在营业以后呢，那肯定是房价会蹭蹭蹭的往上涨了。快去看房，咋还不看房？说好的大别墅呢？等不及了。小区环境看着也是非常不错的，然后呢房子看着也非常新，因为有一些小区它一眼望去就是那种旧旧的感觉。好，那这个是几室房间？三卧，然后三卧地面积是有个200多个平方，花园也很大，建筑面积的话是有一个115平方。我们进去看一看。它的所有的采光面都比较多，那它交付标准是怎么样的？交付标准的话，所有的别墅都一样，就是你看到的家具家电都是没有的，然后但是像瓷砖地面、卫生间、楼梯、门窗全部都是做好的。我们的花园也会有交付的一个花园标准，这个不是这样，样板这个是样板间。这花园也很大，然后坐在这里烧烤吃个火锅也特别合适。那花园它就是都是铺草坪，如果是铺草坪，然后会有做一些那个绿化啊，绿化的围挡景。它的厨房做的还比较有特色，很适合中国人。对，厨房的话是这样，类似一个中式厨房。对，然后这边呢还可以传菜，就很方便。厨房的对面是一个卫生间，没有做隔断，那大家如果自己住的话可以做一个小的隔断。我们上楼看一下。好，走。楼梯这边采光也很好。地板的颜色也很好。这边是卧室，它这个户型的话就是它得要三个卧室共有一个洗手间。它只有一个。对，楼下一个洗手间，然后楼上是一个洗手间。这边粉粉的。这个床呢大家可以放到1.5米，我觉得应该1.5米、1.8米也能放。就是如果大家想要大一点的床，1.8米也是可以放的。那么想要有一个梳妆台啊或者两个的话呢，那么放1.5米也是可以的。楼梯旁边这个呢也还是比较大，这个放了一个1.5米的床，然后这边就还比较空。衣柜做了隐形设计，这些都是可以打开的，就不占地方，就是表面上看上去非常的干净整洁。这
这是三个卧室的一个公共卫生间，那么从这个卫生间的这边这道门呢，就可以去到主卧。主卧就很大了。这边还有一个梳妆台。那这边呢，就是这些都不是交付标准，所以大家如果喜欢样板间这样的设计的话，可以和房地产商进行联系。那外面做硬化的位置完全可以停两辆车，就这边这边空间很大。好，我们看看外面。它也可以外搭，对吧？可以外搭。它这个要是外搭出来的话，面积就很大了。这里很宽，这里大概应该会有个3米左右。目测。好，我们进去看一下，因为今天是房地产商搞活动，来参观的人会特别多。这里空间就很大，然后他还做了一个这样的导柜，中西式的一个厨房，这边比较中式，抽油烟机什么都很健全。这边样板间是做了一个这种的导柜，西式的一个厨房设计，这样呢就是大家做面食西点都可以在这边，很方便。147方，这是它的一个一楼的卫生间。我们上楼看，今天人特别多。我们上来右边第一间呢，就是一个小的卧室，布置的非常温馨。放个1.8、1.5米的床都是很合适的。这边的衣柜做了全玻璃，旁边做了一个榻榻米，完全可以放床的，大家放心。然后如果是自己住的话，这边的柜子可以全部做成衣柜，或者是像这样做成书房，一个小房间也是可以的。这是一个公共的卫生间，淋浴部分做了简单的隔断。那旁边这里就是一个主卧了，主卧空间非常大。还有一个阳台。这边是他的卫生间，也是足够用了。这面大大的镜子呢，就是他的衣柜，隐藏得很好，既可以照镜子，又可以把自己的衣服藏在里面。高端别墅群了，就和刚才看的那个就比较不一样。那这个呢是小区的一个会所，只是在室内的，有室内泳池，所以呢大家什么时候想来游泳都是可以的。
这个呢就是这边的一个高端别墅群的其中一个样板间，然后现在是几室？这个是4卧。对，然后我们绕一圈外面。它的花园是有大有小的，地块不一样，花园大小。这里很爽，做 BBQ 的话。然后外面的花园呢，每个房子的房型或者土地面积不一样，它会有大有小，但是整体的一个样子是这样，都是铺草坪的。然后楼下它是一个书房，也可以作为一个卧室。这个客厅就很大，可以有一个西餐。哇，这个很大。到书房看一下。这个不就是梦中情书房吗？这是出去就是刚才我们看到的室外，然后这个作为书房还是蛮不错的，因为采光很好。我们看一下它的厨房，也是做了一个中西式的一个厨房，很好用，烤箱啊什么的都很方便。烤箱这些是交付标准吗？没有，肯定都不是，所有的家具都不是。嗯，我们这边的吧台设计呢，这些大家如果喜欢的话可以照着样板间做，但是呢不是整个房子的一个交付标准。这边是卫生间，它的淋浴室，我们上楼看一下。这个窗子也是蛮大的，那么采光就会非常好。刚上来的第一间呢是一个小的书房，是一个小的卧室，但是可以做书桌，也可以放一个1.5米的床，这个床应该是一个1.3米左右的。对面的这一间会更大一些，那么它可以做一个1.8米的床了。同样的可以像样板间一样放一个，做一个书桌，还有一个巨大的衣柜，的确更适合女生住。这边这里呢是一个2楼的卫生间，大家如果是买的话，设计的时候可以做一个隔断，这是雅丽不停的重复的一句话。这是主卧，同样的衣柜到处都有，你可以放在任何地方，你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做一个隔断，衣帽间什么的都很好做。这是主卧的卫生间，这边呢做的干湿分离，空间很大。